师傅，哎，哎呀，真是，我终于打通你的电话了。请讲吧，快抓紧时间吧，赶快抓紧时间讲吧。我想看一个71年的属猪的，看看他现在业障比例和男的女的？男的女的？女的。71年属猪的。71年属猪的。27啊，业障比例。27啊。业障比例27哈。他身上有没有灵性？有啊，在他的胸口啊，这个灵性在他的胸口啊，他胸闷呐，经常胸闷呐，咳嗽，气觉得喘不过来。他是长了一个内降量特别多。就是啊，跟你讲了。他那在妇科方面是不是有业障了？他每个例假的量特别多。是啊，很可怜的。就这个灵性啊，这个灵性在弄他呀，哎。这个灵性是什么？是男的还是女的？是？应该是个男的。年纪大的还是小的？应该是年纪大的。是他留下的孩子。年纪大的。大的。你叫他赶快念啊，念小房子啊，不念小房子他不走的。他一直念着了多少年了？一直5、6年一直念着了。念着了，他念不好啊。质量不好。而且他不是质量了，他有时候像玩一样的，他不好好念的。可是平时他发心挺大的人啊。你要叫他好好念，而且每一次烧的时候，请跟观世音菩萨要请观世音菩萨大慈大悲。那他身上的这个灵性需要多少张小房子？我看多少张小房子啊？要很多张了。像现在小房子至少79张。79张好吗？这是能不能麻烦你仔细看看这个灵性是什么样的？是他家里的老人还是外边的？家里的。家里的老人。叫他赶快念吧，主要他生出来之前有一个老人死了，这个老人经常到他身上，你知道不啦？我没有听说过他生出来之前有老人走了。有一个男的。男的走掉了。好吧。那我告诉他，